最近呢哈，大海又退潮了，带上我的小佳佳又来赶海喽。条黑头鱼啊，好像鱼哥圈了哈，嘿嘿，翅膀的鱼币圈了。皮皮虾倒是喜欢虾溜达，那走，等你回家找个男朋友去，特别顽皮哈。大海中行走的拖拉机呀、啊，永远磨推沙的高手，这石头已经喝饱水了，嘿嘿，像不像块海绵宝啊？叫龙尾鱼啊，还有龙的尾巴呢，含龙含脑的。祝朋友们见鱼发财，明天有鱼，明天有个好心情。大海是我家呀，可是我大姨随手走也是好习惯哦。那小伙伴一进来看见这么漂亮，呼叫海星的，立马就点了个小红心的，速度那么快啊，就是那么帅气啊。这里发现一只海螺。喜欢大海的加个关注哈，看你带我赶海直播喽。